这位患者来看诊的时候，主诉是长期的咳嗽和气喘，但仔细一问，发现他同时还患有严重的肠燥症。肠燥症？对，只要一紧张就会腹痛拉肚子。除此之外，他有乳房纤维囊肿的病史。等一下，咳嗽气喘是呼吸胸腔科，然后肠燥症是肠胃科，乳房纤维囊肿是妇产科或一般外科。如果他去现代的医院，他得挂3个完全不同的门诊呢，然后拿3种不同机制的药。没错，但在黄教授的眼中，这些全都是同一件事。都是同一件事。对，也就是你刚刚说的，那台车的防盗系统处于过度紧绷的状态。哇，当黄教授让这位患者躺下，用手去按压他的上腹部以及两侧肋骨下方，也就是中医说的胸胁部位时，医生的手能明显感觉到肌肉有一股强烈的抵触感与僵硬感，同时患者也会感到明显的压痛。所以这不是他幻想出来的闷，而是他的肌肉因为神经长期处于备战状态，已经紧绷到像一块铁板一样，连医生的手按下去都会被弹开。完全正确，这就是客观存在的胸胁苦满，因为找到了这个核心